我真是被有罪之身骗进来杀了，以为是纯爱高干，结果是抛尸悬疑。审判前4集，你真的看懂了吗 ？Hello 啊，我是小米，欢迎大家来到黑道大佬和豪门贵妇的那些事儿。先来说说夏雪现任老公侯军是什么身份。在第3集船厂爆炸案，马德荣往回赶的时候，有给到车内的全景，副驾驶坐着的人就是侯军，显然他是马德荣的秘书。如果他知道当年的事儿，那么马德荣也绝对知道他的儿子马凯是怎么死的。而侯军在夏雪身边，可能意味着他是马德荣派来监视夏雪的。侯军现在的财产极有可能是马德荣的，只不过绑架珊珊的又会是谁呢？我总感觉这跟侯军脱不开关系，有2种可能啊。一是珊珊本来就不是他的亲生女儿，他对她并不上心，但珊珊可是马德荣的孙女，他算是马德荣唯一的亲人，他不可能伤害她，说不定是他和侯军联手作案，目的是让孙女回到自己身边。2是侯军自导自演，如果他现在的财产是马德荣的，所谓由奢入俭难，他现在过得这么好，很有可能不想把现在享受到的一切还回去，所以他才绑架珊珊来威胁马德荣。说真的，不管后续剧情如何发展，我感觉马凯的死是必然的。他不务正业，无所事事，明明是富二代，结果像个街边混子，欺男霸女，目无王法。如果不是因为他，我们3人组的人生一定会很幸福。OK， 咱们再来说说船厂里多出来的那具尸体是谁？马凯，脸都烧焦了，你怎么确定的？大部分尸体已经被烧焦，我们和入场登记名册做了比对，这人员都对上了。还记得在放生爆炸之前，马凯对他的小弟说的是什么吗？一会儿帮我看看车车咋了？路上撞死了只兔子，刷个车，然后再调到动平衡什么的。哎，行了。到底什么兔子需要给车刷一遍？我总觉得这只被他撞死的兔子其实是个人，很有可能船厂多出来的尸体就是让他撞死的。这样一来，船厂的爆炸很可能就不是意外。注意，当时他把灭火器剪坏了，让工人换一批新的。最初我以为他只是想刁难下巴，但这么一盘，船厂爆炸跟他脱不开关系。一则是或许这是马凯想要毁尸灭迹，用爆炸的方式把尸体烧掉。虽然做法很残忍啊，但我感觉他能干得出来，因为在他眼里人命不值钱。2则是他想悄悄处理掉尸体，但没想到碰巧遇到有人在谋划。而马凯的死镜头没有显示到底是谁杀的，但我比较倾向于林华，本身他的腿就是马凯弄残的，再加上他看到自己的兄弟和夏雪被欺负，很难不会冲动杀人。而且后面他还考虑到在雨水冲刷下埋好的尸体很容易露出来。狗怎么了？今天吃耗子要死了，刚埋下就被雨水冲出来了，这坑啊还是得挖深一点。所以第1集片头埋尸的那个人很有可能是他，当然说不定就是大家看到的人是夏雪杀的，埋尸就是林华和陆明干的。不过以上都是我的猜测啊，剧情走向到底如何还是往下看。反正我是怎么都没想到有罪之身竟然空袭无定档无宣发，要不是我爱冲浪就要错过他了。我很好奇后面的剧情是怎样的，毕竟简介写的是误杀案和爆炸案有牵连，背后的惊人秘密估计和黑暗势力有关。OK， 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咱们下期见。